各位喜欢兰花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安格斯。今天呢，我们要来讨论一下这个杯底无洞的水草种植方式，我是如何操作的，还有跟你们报告一下这几棵兰花的近况发展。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影片的新朋友，我的 YouTube 频道是一个兰花频道。如果你想要学会怎么养兰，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这样每当我上传新的影片，你就会收到及时的通知。你们现在看到的这颗兰花是一颗原生种的兰花，叫做贝丽娜 Phalaenopsis bellina。 这颗兰花呢还没有开过花，但是应该是在今年有机会是它第一次开花哦，今年的夏天。那左边的那片小叶子上面的缺口呢，是它在长那片叶子的时候的一个缺陷，不是被虫咬到，好，所以不要担心。那再来呢，另外一个要观察的地方就是这颗兰花它其实它的生长状况相当的良好，特别是你看它最新的叶子都比前一片再稍微大一些，只要是新的叶子比前一片的叶子 size 一样或者是更大，都表示你这颗兰花现在的生长状况是处于良好的状态。这颗兰花其实是种在一个8盎司的小内杯，小透明内杯里面，但是为了高度呢，我是把它用一个16盎司的杯子架高。那这个16盎司杯子呢是外杯，我的外杯一般都是用不透光的外杯，原因是因为要阻隔不必要多余的阳光，来减少青苔的产生。不过呢，在最上面的水草那一层哦，就是还是有青苔的原因，是因为呢，这一颗我常常放在这个LED 的生长灯的下面，所以呢，它的最上面一层呢，因为还是常常照得到 LED 灯的这个光源，所以呢，还是处于一个比较有青苔的状况，但至少不是整颗都是这个样子。这个影片呢，就是让你们来看一下这颗兰花在还没有浇水之前，杯内的一个水草跟根系之间的一个关系，还有它的状况。你看到现在这边，它的根系是处于银灰色、银白色的状态。那因为水草啊，它保水量很足，很有保水性，所以当它在里面是湿的时候呢，根系其实一直会处于一个绿色的颜色。但是现在已经表示可以浇水，因为它的根系已经在内杯里面已经没有水分了，所以它才会变成银白色、银灰色的颜色。或者是另外一个判断的要点，就是你拿起来感觉一下它的重量，再加上根系的颜色，你基本上就可以知道是不是应该浇水。这颗兰花啊，在今年应该是属于成熟株，它还没有开过花，但是呢，看它叶子的长相还有根系的发展啊，我相信在今年的夏天有机会能够看到它的第一次来花，我们就拭目以待，看看它今年会不会给我们来花梗开花。那现在我们来讨论一下我是如何给它浇水的。基本上呢，我就是加水加到一半左右，然后就让它静置20到30分钟，甚至有时候1个小时。当我在浇其他兰花的时候，我就让它们泡在水里面，大概就是半杯的水位哦，它水草一半的这个比例。那在要倒水的时候呢，其实我就是用手托住兰花，然后让水呢滴到你接水的容器，一直等到呢它没有水滴出来为止，这样子你才能够把兰花再放回去。那这个呢，就是它浇完水之后根系呈现的颜色，是跟刚刚很不一样，对不对？刚刚是银白色、银灰色，那现在呢，因为杯内呢的水草吸足了水分，那根系也因为泡水的时候吸足了水分，所以它呈现了一个绿色的状态。所以下一次要在浇花给水的时候呢，就是等到拿起来很轻，水草已经几乎就是根本就是干的、脆脆的，然后呢根系呈现银白色、银灰色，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浇水，而不是固定每1周或每10天浇水。因为这一种养殖方式呢，它就是一定要等到它杯子里面几乎完全没有水分的情况，你再给水，才不会烂根。
接下来的这颗兰花呢，是2个原生种的蝴蝶兰的交配子代，它的父母亲分别是盾花蝴蝶兰 Tetrasipis C1 跟Equestris， 所以应该是鸡蝴蝶兰这样子产生出来的一个交配种。这颗兰花是另外一颗大颗一点兰花长出来的小苗，英文叫做 Keiki， 就是小宝宝。那因为呢，兰花的苗在它还不是成熟株的时候特别喜欢更多一点水分，所以呢，我就决定用这种杯底无洞的水草种植方式来养这一颗小兰花苗。那目前的状况也是相当的不错，你看到它中间呢还在长一片新叶子，然后它的根系呢，除了长到戒指里面之外呢，在上面也逐渐长出一些比较强壮然后又长的根系。然后我也看到了一些其他可能是因为现在春天来了，所以气温上升，所以我看到有一些凸起的部分，也就是它其他的根系即将要凸出来的部分，所以相当的不错。在我们看这颗兰花影片的部分之前我顺便提到一下，你可以看到在这个戒指的最上面呢，其实有一些白色的部分这个部分其实有蛮多兰友都有问我我的兰花戒指上面发霉长白色的这些东西该怎么处理怎么办？其实我个人的经验是这样子，他们有时候会不见，自己会不见，那有时候又会自己出现。虽然我有时候也是会用比如说酒精或者是双氧水去喷它们，想说这样是不是可以把它们杀死等等，但其实经过了很多反复的尝试，它们有时候就是会自己不见，然后又自己出现。那很多时候呢，其实这个发霉是跟你的空气品质有关系所以不一定是说水草、介质或是兰花本身生病或怎么样，其实跟空气、湿度还有通风情况都有关系。我个人的处理方式其实是不太管它，除非说真的很严重很多。那我一般来说，基本上它就是一点点，然后有时候会自己不见，或者是你少浇一点水，少给一点水，然后或者是你让它干的情况维持久一点的话，其实它就比较不容易会长。所以这个部分对我来说，我是觉得不用太担心的。你现在看到的片段也是这颗兰花还没有被浇水的情况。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水草的部分是相当的干的那这个水草的部分也是相当的松，就是它里面有很多的空隙。我当时在种这颗兰花的时候就是用非常特别的注意，就是我不会把水草压得太紧实，因为这一种种植方式它的一个很大的要点就是水草一定要是松松软软很蓬松的慢慢的放进去，然后维持它蓬松的状况。所以当它在湿的时候呢，还是有很多的空隙，当它在干的时候呢，也还是有很多的空隙，因为在里面的根系呢会是需要空气的，兰花的根系其实是需要空气的。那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呢，就是它底部的一个很长很粗的根系正在绕着杯子生长。那这种状况出现的时候，其实就是这颗兰花非常非常喜欢适应这样的种植方式才会出现的现象，所以是相当好的一个征兆。所以呢，也许再过1年，我们应该就有机会能够看到它的花。那这边一样重复刚刚的一个浇水的说明，一样是呢，加水加到介质大概就是1半左右，然后静置个半小时然后你做其他事做完回来的时候呢，再把它慢慢的将水倒出，一直等到水没有不会滴的情况呢，你再把它放回去原来的地方。那接下来的这1-2张照片呢，其实就是在给你看这颗兰花浇完水之后，它的根系呈现的一个绿色的状态。然后呢，也让你看一下刚刚影片里面看到的那一根很粗很壮的正在绕盆的这个根系的一个状况相当的好。接下来的这颗兰花也是2颗原生种蝴蝶兰产生的交配子代，鸡蝴蝶兰跟贝丽娜这2颗父母亲都是
白化的父母亲，所以呢，长出来的花应该会比较偏白色、淡色系的花朵。这颗兰花，当我移植到这一种杯底无洞的水草种植的时候啊，它长了很多的根，但是很多的根啊都往上长了。虽然它的根长出来都有接触到水草，然后再往上长，但是呢，其实我一度在今年的春天啊，就想要替它换盆或者是换介质，原因是因为我不是很喜欢太多的根这样往上长，因为其实一颗兰花要长得好啊，还是要有一定数量的根系是在介质里面的，这样子的话呢，它一方面吸水会比较充足，另外一方面呢，就是它比较会有稳固的感觉。但是你可以看到刚刚影片这边，它又已经有一条根系长到介质里面去了。那因为有这条根系长到介质里面去呢，我才决定说，好吧，那我就再给这颗兰花1年的时间，让它继续去长叶子、长根，甚至开花。到明年的这个时候，我可能才会对它进行换盆换介质的动作。这边一样哦，浇水呢就是给它大概1半的水位，介质1半的这个水位让它静置。然后呢，倒水的时候呢，就是用手托住兰花，其实最好用2手，因为我要拍摄照片，所以我只用单手。那你在倒水的时候，就是要倒到一直没有水能够滴出来为止，才能够把它再放回去。这个啊，就是另外一张照片哦。这个根系就是我今年不会对它换盆换介质的一个原因。那接下来呢，你看它也是有一个内外盆交叠哦，然后呢，我再用一个外杯把它来进行阳光的阻隔，来避免青苔的产生。第4颗我们要看的兰花，它叫做 Pilo Ruby Stars。这颗比较好玩的地方是啊，它的根其实蛮粗的。右边的根啊，它的尾端啊受伤，是因为我不小心在拿它的时候呢，好像把它挤到墙上还怎么样，所以断了一点点哦。但是呢，我就不理它，反正它还有很多其他很健康的根系，所以少了一个根系的尖端，对这颗兰花不会有影响的。好，那这个部分它就是现在正在长它的中间的叶子那也是越长越大。再来呢，就是它有好像已经至少2个根系是已经长到这个介质里面了，所以这颗兰花现在对于这样的一个种植方式也是挺适应的。那特别是现在你看到的这条根系它从兰花的根部长出来，长到介质里面之后开始绕杯。这种情况发生的时候啊，你就会就是在告诉你说，这颗兰花现在对这个环境是相当喜欢、相当适应的。在浇水的操作上面，跟前面3颗都是一样的哦。最重要的部分就是水只加到介质的大概1半左右，静置20到30分钟，然后倒水的时候要倒到水滴不出来为止，才能够再放回去。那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呢，就是它的另外一条根系正在成长，然后它叶子的中间呢，也其实在冒一个新的叶片出来。在影片结束之前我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这颗兰花？这颗兰花是我当时在频道里面介绍这个杯底无洞水草的种植方式所用的主角哦。那其实我这颗兰花呢，到最后生病我直接就把它丢掉了。那原因是因为你看它现在这边兰花的底部发现黑色的部分这个东西叫做 stem rot， 但是也有可能是黑腐病。那黑腐病其实是很具有传染性的，所以呢，因为这颗兰花它是非常便宜，一般几块钱美金在超级市场买得到的兰花哦，那它的健康状况也不是很好，根系不足，又加上有黑腐病呢，我最后是选择把它直接丢掉的原因，就是因为怕它会感染我其他的兰花。虽然我有点舍不得，但是这个时候呢，还是必须做出这样子这么比较困难的决定。当然，我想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说我当时应该隔绝，然后再进行拯救，但我因为当时真的觉得投资报酬率不会很高，所以我还是毅然决然的把它丢掉了。
所以啊，虽然很多人可能会说，哇 Angus 你已经养兰很厉害了，但是如果你问我说 Angus 你还会不会养死兰花，我还是会告诉你，运气不好的时候还是会。所以你呢，不要太难过哦。如果你有曾经养死过兰花，或是你现在有兰花正在生病当中，不要气馁，这是我们能够学习的机会，要把握。以上就是今天为您带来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帮我在它的下面点个赞。如果你要继续与我一起学习怎么养兰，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谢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